我最熟的民谣，你有没有？可以啊，民谣，比如说民谣，我听的歌太小众了，主要是小众没关系，大家是看你唱，不是看你唱什么啊，对不对？主要是看你唱，譬如说，哎，我怎么想不起来？太想念啊，不会唱，他肯定不会唱，《孤勇者》不会，夜夜夜漫长肯定不会，人家不会唱网络歌，人家只会唱流行歌啊，是不是啊？这不会那不会，好了，你走吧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接不下去了，家人们。成都会吗？会一点。他会一点成都，勇气。我们都需要勇气来面对。真的，你开着原唱，我可以唱成都。你只能开着原唱唱。开着原唱，后来你肯定会唱了。后来我总算学会。要可以有歌词吗？有歌词，你看有歌词，好吧。不行，我搞个是你熟的，你不能说会会一会就行啊。还有什么学猫叫，我们一起学猫叫，就会唱那一句。放弃吧，啥都不会。那你会跳舞吗？我不会。我跳不下去了。你看，服了你，真的服了你了。你这歌不会那不会啊，是不是？你看一下你自己的歌单好不好？不行，今天一定要美女唱首歌。我好不容易抓到一个美女，等一下我再抓一个老头，他抓个老头唱，我现在不想唱。我现在一下想不起来有什么歌了，你知道吗？一下想不起来了。我看看你听的歌。我希望许过的愿望会吗？一路生花。哇，你听的歌都是英文歌啊。真的真的，我的歌很小众的。哎呀，你这歌我都没听过，我的天哪。哎呀，他的歌我都没听过。哎，纸短情长可以吗？应该可以。哎呦，我看一下道江行，看一下歌词。我看看你还会什么。多情种会吗？看着歌词。你老是会一些。看着歌词。夏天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想。你说你这个姐姐会啥？你告诉我啊，你的姐姐会啥？他这个走马。过了很久，终于我也会偷看。会吗？项羽。项羽也不会。我是一只鱼，我是一只鱼，来，我是一只鱼，来，准备了啊！终于找到一首了，我把我的给他。我是一只鱼是怎么唱的？是谁唱的？我是一只鱼，任贤齐老师唱的。可不可以不想你？那我给你升个调啊！等一下啊，来拿一边给你，我们俩一人一个啊。来，哦，搞错了。挂到耳朵上，不是这样。听到吗？来，好无聊，什么无聊？你长得美就好了。来，我是一只鱼，来送给大家。不行。喂，听得到吗？是什么？可不可以不想你？哎呀，这个伴奏太小声了。哎呀，这个伴奏太小声了。来，准备好。你来这边。可不可以不想你？我需要振作一下。八九月的天气，像我和你要下一场雨，需要你。我是一只鱼，水里的空气，是你小心眼和坏脾气。没有你，像离开水的鱼，快要活不下去。
去，不能在一起，游来游去。已经非常好了，家人们啊，非常好了。来，这首歌先唱一半吧，好不好？先唱一半吧，那个伴奏不太好啊。什么歌啊？你在说什么？啊，小姐姐，你玩抖音吗？我不玩。你没有抖音号？有，但是我没下。他有，但是他没有下。就是我把他删了。你都不玩抖音是吧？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完全不玩抖音的，所以他也没有抖音号，家人们，不好意思啊。谢谢你哦，谢谢你哦，辛苦你。哎，回事，谁会唱歌吗？谁会唱歌吗？来来来来，谁会唱歌啊？谁会唱歌？来，我们来今天搭讪主播，这样不想唱了我。哎，这个不行啊，这个掉，这样掉了不好听呢。啊，谁会唱歌？唱得不好意思，我打死你好吗？啊，打死你来！嘿，谁会唱歌？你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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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个美女会唱歌，来！嘿，终于有一个非常非常热这个主动的小姐姐啊，主动的小姐姐来来，很冷吗？你们觉得冷吗？来看看这个小姐姐穿的也是跟我一样的短袖，什么冷不冷？来来来，来一个小姐姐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不好看吧？好看，你们的帽子摘了吧？帽子摘了吧？你是哪里人？跟你一个地方的啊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唐毅啊！好了，你也是湖南的，是不是？我看你刚刚他说他唱歌，我就感觉他是应该是咱们湖南的，因为都比较热情啊。你会唱什么歌？但是我也看歌单，看歌单，你可以看歌单，你想唱什么？你来这边过年还是这边玩？你干嘛？在这边过年。哦，这边过年啊。对。嗯，好厉害哦！啊，要过年好，你看看你要唱什么歌？你跟我说一下，什么歌？疫情憋了三年。啊。漂洋过海来看你来，你在这上面打，漂洋过海来看你来，准备好，准备好。你这背景太假了，他们说我背景太假了。还好啊，挺好的。他们说背景是假的，假的。不可能、啊，人家。哎，我觉得唐毅真的是看到本人更漂亮。我其实经常看你直播的，真的。这绝对是托，这哪里来的托？哪里来的托？来，准备好啊！我们来一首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啊，好不好？谁的版本？谁的版本？刘香是吗？刘明香是吧？对，刘明香。这个什么羊啊？你搞的是什么羊啊？我的天哪！猴哥买个泳衣买这么久了，我就要那个啥了啊、嗯！漂洋过海来看你，刘明湘的，来，准备好哦，漂洋。哎呦，这咋回事啊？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，为你这次相聚，我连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。言语从来没能将我的情意表达千万分之一，为了这个遗憾，我在夜里想了又想，不肯睡去。记忆它总是慢慢清唱的吗？喂，没有声卡，我不知道，我没有耳机。啊，讲没有声卡，来重来。啊，实力派。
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漂洋过海的来看你，为了这次相聚无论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，言语从来没能将我的情意表达千万分之一，为了这个遗憾我在夜里想了又想不肯睡去，记忆它总是慢慢的累积在我心中无法抹去，为了你的承诺我在绝绝望的时候都不起，陌生的城市啊，熟悉的角落里，也曾彼此安慰，也曾相拥叹息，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，在漫天风沙里望着你远去，我竟悲伤而不能自己，若盼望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，余生和你相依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是听不到他唱什么的，没有声卡吗？哎呀！太混乱了，我的天哪，太混乱了！等一下，没有声卡吗？没有，没有声卡吗？难得的不客气，有啊，声卡不对吗？夜雨从来没能叫我啊，对呀、啊，这声卡不对，都跑掉了。小姐姐，你太难了，小姐姐太难了，这个，哎呀，因为我们只有一个耳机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唱什么我听不到，哎呦我天哪，没有声卡，你已经非常厉害了啊！你玩抖音吗？肯定玩是吧？平时就是看我直播是吧？对，经常看你直播。那你有抖音号吗？好漂亮的。你有抖音号吗？有。抖音号叫什么名字？抖音号沉默。沉默啊？对。沉就是耳东沉的沉，默就是很沉默的默。对。沉默来。沉默，湖南的，故意的吧？我故意的，他干嘛？哎呀，我故意的干嘛？他这样子，他声卡不好，掉人了。我对我有什么好处？你能告诉我吗？没有，今天我们出来只是想着坐在那里玩一下的，没就是想着，哎，没想到有小姐姐过来，我就给她唱。但是我真的没有耳机，你知道吗？只有一个耳机啊。希望你那个到时候我在湖南会有我自己的一个舞台，在马栏山，到时候过来玩好吗？好的。啊，湖南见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太尴尬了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刚刚那个声卡跑掉了，你知道吗？跑掉了，跑到天南地北去了，跑到天涯海角去了，我的天哪，他怎么可以唱？坚守啊，来一首，以后不在这播了。太尴尬了，简直太尴尬了，我的天哪。还有一个唱歌的，来，还有一个唱歌的，来，谁要唱歌？还有一个小姐姐唱歌，我们再给一个小姐姐机会好不好？来，你好，来来来，你好啊。Hello Hello， 大家好。哦，你是主播。来，你要唱什么歌？我还没想好呢。还没想好，随便，你看看。唱一个抒情的还是 DJ 的？抒情的吧，唱抒情的歌。抒情的什么歌？爱你不是两三天。哇哦，这是抒情的歌，爱你不是两三天。来，准备好，来一个小姐姐。好，等这个小姐唱完，我再给你们唱，好不好？这位小姐姐应该很好听，唱歌啊，我们听一下好不好？她唱歌应该很好听。来，准备好。你拿我的耳机来。这次不要再怪我啊，故意啊，我不会故意的，我这无聊了就故意了，你带好。好，来准备好啊，来一首爱你不是两三天。你先试试声卡，我没有，他应该知道啊，他声卡对不对，你等一下看看对不对啊。
啊，来，梁静茹。哦，没有没有没有伴奏，换一首换一首，嗯，换一首。换一首，那就唱。我能去看一下吗？我去那边看一下。你去，你去看一下，你去看一下什么歌？太难了，直接拉垮，拉垮。人气票啊，我们今天6点半了，送出送人气票，谢谢新天地啊，感谢。现在5000个人助力，我天哪，一天不如一天呢，家人们呢，一天不如一天，太想念会吗？不会啊，来。那唱嗨歌的话，我可以。嗨歌。夜夜漫长，来，夜夜漫长。是能给我开电影。感谢哔哩哔哩啊，8万人喽！来，女生版的《夜夜夜漫长》，你把这个带好啊，看看她唱的好不好啊，好不好？唱的好不好？来，我看看女生版能不能准备好了吗？声音够不够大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听得到，听得到。再大一点吗？再大一点吗？但是是干声哎，没有。漫漫漫长夜，夜夜夜漫长，没有你在身旁，我夜夜惆怅。月儿高高挂，洒落白月光，照亮了前方，心上人一个方向。夜啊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哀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颜，融化了春天，盼回南归的夜。谢谢，谢谢大家说的好听，谢谢。继续来。OK OK。可以教我跳吗？怎么跳？漫漫长夜，夜夜夜漫长，没有你在身旁，我夜夜惆怅。月儿高高挂，洒落白月光，照亮了前方，心上人的方向。夜啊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哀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颜，照亮了春天，盼回南归。夜啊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哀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颜，融化了春天，盼回南归。你在你叫彩虹糖的吧？不是不是不是彩虹糖的，来我来耳机来我这样子，这一位这他其实他呢，他是刚刚在旁边直播的主播啊，他刚刚在旁边直播，等一下啊，哎呦我天哪，搞得我手忙脚乱的，我一个人不手忙脚乱的啊，来啊，这位小姐姐在叫什么名字？叫杭妹妹，杭妹妹啊，看看在榜47啊，在榜47，来。一起点点榜47的关注哈，好妹妹很可爱很可爱，来榜50的好妹妹又给我上礼物了是吗？啊，我在榜50啊，家人们点点关注啊，我是一个弹吉他的主播，我不是彩虹团的，第一次跟唐老板见面，对，特别开心。好的，收了。跟你说了收了，哎呀开玩笑，再来一首，叫他加人家，你不要所有人都叫加加加加加嘛，是不是？人家老板在旁边加加加，你真的是，老板在看着呢，啊，收了，那快点啊，
收到咱们彩虹糖来行不行啊？啊，收了收了收了，哎，再来一首，你还会唱什么歌？还会唱，我们俩合唱可以。我记得我还会唱什么来着？哎，我还是要去看一下歌单。我容易忘记名字。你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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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去你去，啊，来，说说说什么？人家老板在旁边，说说说。只要老板打我，我跟你说，乱挖挖人是不是？挖人不好，你知道吧？人家已经有公司了，哎，知道的。哎，等一下啊，让他找一下歌，不是彩虹糖的，不是彩虹糖的。你笑起来真好，哎呀，这个天好好看呐、啊！现在，哎呦，现在天好好看呢、啊，我天哪！把我收了吧，你好，把我收了算了，好吧，把我收了。三两三会不会？你这找个歌太久了啊，太想念会不会？太想念来，太想念来。你又不行，太想念又不行。我会，哔哩哔哩来，上来，哔哩哔哩，快来唱。你会啥歌？你快点呢！你又忘记了，你又忘记名字，我在打你。怎么能忘记名字呢？我给我看一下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行不行？来，笑起来真好看，特别适合现在这个氛围，好不好？你笑起来真好，等一下马上我给你们唱大海啊，好不好？把他老板收了，好的，我觉得这可以哦，把他老板收了。来过来，你笑起来就第一个，大声一点啊，来大声，准备好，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大声最大声。等一下等一下，哎呀，猴哥快搞一下。我真的手忙脚乱，我真的是重放，我就搞不定了，我真的搞不定了，我一个人来把他拉到前面去，然后把他弄成那个唱歌的模式啊，准备好，新贵妃这酒会吗？哎，可以，直接哔哩哔哩笑起来，来拉到最大声伴奏，哔哩哔哩，这是什么礼物啊？想去远方的山川，想到海边看海鸥，不管风雨有多少，有你就足够。喜欢看你的嘴角，喜欢看你的眉梢，白云挂在那蓝天，想你的微笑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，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，美得像画卷。谢谢。再介绍一下你自己叫什么名字？可以搜索叫航妹妹，航是航天飞机的航，航妹妹。对，3.1万粉丝哦，3.3万，榜47的。好妹妹点点关注啊，好不好？嗯，看海鸥，不管风雨有多少，有你就足够。喜欢看你的嘴角，喜欢看你的眉梢，白云挂在蓝蓝天，想你的微笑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，整个世界所有的时光，全部都化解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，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，美得像画卷。这首歌好长呀。可以了可以了，谢谢，无所谓，感谢。然后再看看林妹妹啊，很可爱啊，很可爱的林妹妹，唐妹妹，
林妹妹，好妹妹在榜榜多少啊？还在送礼物啊？你找得到你就行了，我跟你说。来来，好妹妹在这里来送了这个 disco 的啊，这个给她点点关注啊，好不好？她也在榜四啊，在榜四的好妹妹，咱们一起给她点点关注，然后这个她可能也会经常。